看这小狗往台阶上爬呢，想上来。豆豆，你看着他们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世世红，爱吃肉。小黄这两天老欺负小花儿，气死我了。你看了吗？就我在的时候，他都咬他。成天这点白色的毛都让他给咬脏了。这么冷的天也不好老给他洗澡。我说你不听是不是啊？我说你呢，你现在怎么那么烦人呢？你看他转着圈的欺负他，我说就白说一样。走，跟我报仇去，咱们围攻小黄。快来瞅瞅，咱们一起组个团去欺负小黄。你看呢，哎呀，他又追他去了。现在是老大往哪儿走，这小狗就追到哪儿。老大已经无处可藏了，你就给他们断奶得了，要不然你又舍不得。你看那小狗跑多快，看着挺小的哈，然后跑得可快了。他也是想给他们断奶，但是一直犹犹豫豫的。小花啊，你别老跟他玩了，你看他身上的刺儿，他从那草里钻的，都扎你身上了。我今天不想给你洗澡了，多冷啊今天。你看他又欺负他，快跑，不然小黄给咬你们了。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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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油。昨天就是小黄当着他妈妈的面，当着老大的面，把一个小狗的眼睛给咬了一下，咬了一下头，好像是硌到眼睛了，当时就睁不开了。就是这只小狗，跑到最前面的这只小狗。小黄就是那种对跑起来的那种小动物非常感兴趣。你看他追小花，追一个大跟头，你别咬他了，小黄，真讨厌的，你说说。小花，你别理他，回笼子吧，不跟他玩了。看豆豆，豆豆就对这小狗特别上心，每个小狗叫了，然后他都过来看看。昨天就是这只小狗，排在最前面的这只丑丑，被那个小黄给咬了一下，咬的是头，但是当时那眼睛就睁不开了。今天就好多了，这只眼睛，就这只，这边这只，我摸的这边这只，昨天被咬的咬肿了。幸好我当时发现了，其实老大就在旁边，他根本就不管。看你们都困成这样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我是世世红，爱吃肉，我们明天见。